蔡英文住哪？蔡英文住哪？关我屁事！他住哪里？我一点都不想知道。我讨厌他。Hello， 各位，今天我们带来了一个新的游戏。真的，今天这款游戏呢，应该啊，非常的非常刺激啊。那我们就可以开始。对了，听到这个音乐你会吓一跳。如果没有吓一跳的话，那你就去假赛。哦，来了来了，哦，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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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恐怖游戏 ，yes！ 各位帅哥帅弟、美女美妹、正妹正姐，你们好，请感受一下这个音乐。我们最近结束了很多恐怖游戏的连载，《邪灵入侵》、《白色情人节》、《Granny》、玛丽猫那不算，玛丽猫不算啊，我可以不要那么帅吗？不行嘞，我天生就长这么样子。好啦，反正呢，我就决定要开一个新的恐怖游戏的连载，就是比较有剧情性的，然后呢，比较冒险的那一种。好的 ，Let's go， 我们现在就开始游戏吧。哦，这个画质你瞧瞧，哦，很可以，这个画质很可以啊。哦，你看我这个跳，他奶的我怎么跳？把盖掉了，这怎么跳？哎，跳起来怎么就不能跳起来 ？OK 啊，哎，这画面说真的蛮漂亮的，看一下我的脚哦，你看，不止人长得帅，脚也很长，有没有？我到底是从哪个点得知他的脚很长的？哦，你看我这个腿力啊。大腿一蹬，哎呦，2公尺高啊！路要走，从哪里走？往下走是吗？啊，往下走 ，OK， 好。啊，很美嘛这里。哦，妈呀！啊，对了，各位，哎，我刚叫一下，少了20个观众。哎，这是我原本来，哦，不一样，不一样，不一样。就是呢，我上一次去新竹，数码天空，各位来来来，现场原本知道数码天空，来有没有？它就是一个很山中的景观餐厅，然后海拔1200公尺高，吼，吊嘎没，真的是那个风景。反正呢，那边就是吃个餐厅嘛，然后就很多雾哦，就像这样子，很多雾超浓的。那时候去已经大概晚上已经四五点，要想说准备下山了，整个雾散掉，然后整个金黄色阳光洒下来，洒在对面的山上面，哇靠，超漂亮，快疯掉了。然后云海就在你的脚底下，推荐。哇，我这一辈子看过最美的风景，就在那一次。那个空气很干净嘛，然后山坡上面的那个山势的那个起伏啊，跟阴影啊，还有那个石头被晒的、被照的金黄金黄的那个景色，哇，美到真的是不知道该怎么讲话，猛骂干。你知道吗？就只讲得出干，我只有这形容词。对，我当时脑中就只有满满的干。我到底要去哪里？不要跟我说我已经回来原本的地方了。这种原本的地方吗？柴火要怎么捡？能捡吗？不能捡。屋里已经有足够的柴火供我取暖。你最好是给我恐怖点哦！这贪婪，这鬼游戏。按 J， 好，按 J。在树林里穷行2个小时后，我终于到了。嚯，我走了2个小时啊！秋天来了，什么什么气？这什么什么鬼气？这什么字？也已经到来。不过我晓得外面风景很好吧？叭叭叭叭叭。嘿，看到重点，我打算在那里过夜，黎明时离开去徒步旅行。从山顶俯瞰的风景令人叹为观止，就是靠近悬崖的有个大字十字架的地方，它总能让我感觉自己的。OK， 要去那个十字架。蔡英文住哪？蔡英文住哪？关我屁事！他住哪里？我一点都不想知道。我讨厌他，我讨厌一堆政治人物。这我刚来的地方。哇，我已经喘得不成人形了。哇，这地图太大了。哇，你看喘啊，快疯掉了。这个主角快疯掉了。哦，跑不动，跑不动了。哦，他是真不行了。还是说我真的该往下跳？哎呦，这可以爬吗？可以，可以，可以。
我先看一下怎么。哦，有 路可以下来的嘛？掉点没？哇，等一下，我现在下去该摔死了。这可以下去吗？我下去死掉吧！来下去。靠呀！我刚才撞到地板就鬼叫，该怎么下去呢？这边有血迹，这算血迹吗？这是血迹吗？这不是血迹，这石头还是血迹？我靠，走这边看看好了。我靠呀！左边哦，好，我走左边。最好是给我一个路啊！这个脚步声的确是蛮可爱的。这确定不是我刚刚走过的路吗？哦，这边有一条羊肠小径，音乐又来了，那代表走对路了咯。哇，如果是你一个人走在这个山中，你应该会吓死。你现在应该会很怕才对吧？因为没有人啊，然后他不会给你这个音乐，你知道吗？你平常走路不会出现这个音乐，你知道吗？如果是我的话，我真不该怎么走，会吓死。哦，讲到这个山的鬼故事，我又有可以讲了。这边有一条哦，一个秘境哦，给我找到路了吗？这是什么游戏哦 ？The Land of Pain。好，我们下来了，我们应该下来了吧？他奶的，应该下来了，应该下来了。这边有个屋子，哇，这风景真的是蛮漂亮的。哇，这个开门的音效要这么恐怖的啊？这个手电筒可以用吗？好像没有手电筒。音乐没了。铜怎么讲？都不能拿。那我进来到底是干嘛的？哎，火柴，我拿了火柴。怎么一个壁炉？哎，点火了！天哪，我这到底是什么游戏啊？这边一个蜡烛，我今晚要去取点水来。我记得这里留下了一个水桶哦，桶子在这边。OK， 它就在树林的尽头。怎么样？弄水？这水看起来很脏，谁知道里面有什么有害物质？我需要找到一个干净的水。天啊，你还这么挑啊！加油喽 ！OK， 我这边直接走进去吗？哇，潜水中，我现在会溺死啊！我会游一游被水鬼抓走。这里水到底可不可以用？有鱼啊！水满了是不是？我现在水满了是不是？我的水还是没装好，奇怪了。他说树林的尽头，他奶的，360度都是树林。到底哪一面的镜头？都给我讲清楚一点！拜托，来一只鬼吧！他没给音乐了，有点恐怖了。好像越来越暗了。哪里？哪里可以装水？你们有什么 idea 吗？啊？要往哪边走去装水？这边？这边好像没走过，对不对？哇，他好像在玩什么铁人三项一样的，又是游泳，又是马拉松的。哇，他想说。我到底是来找鬼的，还是来弄什么铁人三项的？这什么东西亮亮的？他妈的，一个烂木头，亮成这样干什么？阿克，汗颜呐！我到底找了什么游戏啊？楼梯，这不是我刚刚下来的地方，这应该是我下来的地方吧？对，这我下来的地方。井水，要找井水是吗？他现在到底要我干什么？这什么游戏？这它算是一个恐怖游戏啊！只是说目前好像都没出现什么恐怖的元素在。到底该往哪里走啊？井？那又是哪里有井呢？到底井在哪里啊？你们有看到井吗？来，我问一下，你们有看到井吗？家旁边有井？那我家在哪？马上迷路。家旁边有井。这边有个小屋子，我看一下，先看这个小屋子啊，有一个锁。这是一个古老的水工程系统，已废弃多年，锁上了，但我不修进去。确定？他奶的！如果你这样要我进去，我妈砍这个游戏！有没有井啊？哪里有井？这个，这算是井？左边哪里？是我没看到，还是这个？靠呀！这也不是啊，这也不行啊，这他奶的嘞 ！Fuck you！ 水，
这水看起来很脏，都不行。好，我现在问你们在哪里？我现在面对这个方向，告诉我怎么走。正门左手边，好，正门应该是这边吧？正门的左手边，然后嘞，然后嘞，那现在呢？这不是这个不是啊，这正门嘛，好，这边呢，然后呢，往哪里？我现在这个角度往哪里走？右边直走，右边确定，这边，所以我这边直走。但这个不是啊，那还有什么其他东西？这边就没有东西啊，对吧？没错了吧？我往右边走了啊，那个桶子也去过，它不是啊？还是说我去的不是那个东西？不，还是说我去到那个不是你们讲的那个？不过我刚刚看到这个护栏，觉得它有点奇怪。我走护栏，我也觉得是要顺着路走。哦，哦，在这边干什么东西？刚刚骂我的，通通给我出来道歉呐、啊！啊，根本就不是在屋子旁边啊！你们这群王八蛋，被你们骂的可真冤枉。哼。